去老外口一粒卖了三十块，这就一箱啊。我甲你讲哦，我甲阮老公要摕来送恁的。好来，来要吃呀！一粒三十粒要开百五，卖开百五我无走啊，卖摕一百块来走，三十块来啦。来，真是快紧，等下煮一个救生汤倒来给我。来，三十块，三十块。那个鲔鱼汤，你只要买一大包的，一大包是1900。一个人买一份就好了啦。那个阿全，你是要买一大包的吗？来，三包。来三十块的来。来三十。来，剩两个客人没有了，还有两个，好，没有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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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了，进来，进来，进来，跟你讲，上山我钓的，好啊，来几颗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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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，来，我来先卖一颗黄鱼，黄鱼王开始卖，我收回来，我来要开始卖，好，来，来黄鱼有多少？来来来来，弄这来弄这来哈！哎，你要一大包的吗？来，开始传了哈！来，咱开始来卖黄鱼。正贵啊，才搞的黄鱼，拢正现捞来哈！你要一大包的吗？今仔日一斤的黄鱼，外口规价开200，一尾上少开了200块，三尾开200，四尾来开800，来。麻烦一个，差点好穿好穿。等一下，你。他那个搞迷路了。进来一点，再前进一点好了。来，这条带进来。进来，进来，进来。好 ，OK， 好，好，就这样。好。好了。好。不带进来了，绑不住。那就不要绑，不要绑，把它弄起来。绑就拉在这里。把它弄起来，不然这样起起起。绑着，又给你。把你绑着，谁都推不动。就是这条啊。来。好。安尼好，卖去找着我着吼。来四只，要食个地带羊，四大天啊，外口开800，开700，600，500好来。来大只来吼，2、3、4、5、6，来，再来1、2、3、4、5、6，来，再来1、2、3、4、5、6，来，再来3、4、5、6，来，再来3、4、5、6，来，再来1、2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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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3、4、5、
来果棒。荧幕左上角大头加头像，点进去有资讯。我家没有春花的这边。这边果棒。发出来，大包的。你为什么要这样？因为你袋子拉太高。这个问题不是今天而已。来，我爸，你听你讲的，我有什么特征都无问题。来三。因为你是累啊。来最后一枪了，收啊收去啊。水当当有看无？这你讲这拢肥啊，才高的耶。来，我爸，左边。来，要刷哈，最后三。
一个、两个、来三个、来四个，最后两个人加倒数啊！五百，五百一声、两声、三声，一只无啊吼！来，收兵，来，小蜘蛛的两个来，李阿哥，来李阿哥，李阿哥收兵啊！来，来李阿哥，来这只八三的来，这只八三。好，王宇结束啊！蛤蟆来，哦，蛤蟆来，蛤蟆嘞，蛤蟆先来不来？最后一波，哇，你要不要细条嘞？小的，来蛤蟆吧。来，哦，蛤蟆没来，跳跳的，跳跳的，做最后一波啊！那个袋子，那个最后一波，最后一波。那物件刷过，这边啦，鲑鱼刷过来啦，脚路家己袂用翘。啊，这戆安尼。没有宅配哦，我们只有现场购买。蛤蟆在最后一波啊！新年早，大家早安。这边没办法进路头。看一下嘛，知要怎样用。谢谢大家支持。啊来啊！既然咱的蛤蟆直接扩开来啊，产地来啊，等于一定爱倒刷。台盐俗俗的经验，甲每一杯中奖的三四点钟拢袂要紧，袂使先变个头，先变个头，大家都开嘴哦。来一百，变两分三分的做一个讲啊。来一百来，来一百，我的蛤蟆啦无啦，免钱啦。来啦，一百啦，有啦有啦。阿彪有好啦。来了，阿彪了，阿彪了，阿彪。对呀、啊，阿布是急性子啊，他儿子还是傻傻来。来过来，来过来一块来，来过来一块来，来过来了，来一百块，来一百，阿布我不要你了，你是弄不掉了啦，来一百块。石头啊，石头啊，来，这真好吃。来，一百来，来，搁吃，搁吃啦。唔收未，这一摆未完未咯。来，一百，来，今仔日百几斤的，未到要完咯。哦，来，来，一百，阿妈大条嘛有，大条的嘛有。来，一百，剩最后三个人计哈，结束了。没有啦、啊，没有突然爆结束了，然后来慢慢来啦。来，一百，谢谢大家支持。左边。啊来，等等看，你买。这条的中好无啊？来，这五十块。来，过来，过来，过来。哦，过来。我这个赶快拿来。哦，这过来了。送玫瑰花给大家。够呀！伊啊，规点啊，蛤蟆是炒蛤蟆拢袂使下咸吼，因为这正海的吼有咸咸的吼。蛤蟆一定爱用咸水涂，啊，那啊是正水的，用正水涂会晓无？观念啊会晓。哦，这大粒的一台机百五人开三百，唔免两百来，大粒的来两百，两百，大粒的两百有够俗的，这大粒的肉真高，来两百，来两百来，欢迎两百块的来，来两百，来两百来，两百花香，大粒的两百来对面，来要上两百块来，来两百块。来过来，这蛤蟆点框框，有够点吧？有够大只，两百，两百一箱，两箱三箱，有无？这点的嘛无嘛是纯只的吼，蛤蟆就到到此结束。两百块，两百，两百有啊无？两百买画箱无？画刷哈？啊，淡水鱼丸有啦。来蛤蟆大条的来，我来招一百块，要吃小甘甜的，要长汤头的啊，一百块来。来来一百来，来蛤蟆要长汤头的来一百来，来一百来，这卖卖好啦，你是要你做主意啊？来一百来画声，来一百有诶画声，来一百来，来搁来一百有无？
也无咯。哎，阿妈来，过来，一百块大粒的哦，大粒的。来，请坐哦，四个客人啊，没有了哈、哦。来一百，来一百，一百，一百，大粒的阿妈来一百块。嗯，哎，要结束了哈，蛤蟆来几把，来蛤蟆几把，等你了，来要结束了，拿一百块前面给，几把，几把几箱，两箱三箱无无啊哈，来，来搬哈，蛤蟆结束好，拿一百块的最后剩三个客人，几把。一百一箱，两箱、三箱，大粒蛤蟆。来，剩下最后两个客人，拢好来两包。好，蛤蟆全部买完了哈。来，这有一个台啊，你坐，阿娘，甲坐起来，甲坐起来。哎，甲坐起来，较袂记伊个。来，这你的物件，哦。哇，这比那个水还快乎啊！六百拿出来亮相。看直播就很想买，对不对？再现场一把。老师，你会不会整理东西？后场帮我整理一下。来，今天你有两大，很老的两大，非常的水哦，这个。这个粉丝敲完了、哦，敲很久了哈、哦。来，呀，这个都是现捞的，超漂亮的。你两个大只啦。好，阿爸，搁着搁着吃。好，来姐姐。总算。哎，来姐姐要吃来，我个，这种价很难买哦。好。来，这只较大只，愈大只愈肥啊！这只无够万三只，只只你四五千块，要台的台的一只两千五百块，要只卖台两千五、两千四、两千三、六爷，你要什么？你要一尾龙两千四？这个客人已经问很久很久，刚好今天才有来。要只这只上大只哦，六爷，你要过来拿、哦，千八、千七、千六、千五来，对面。你要怎么说？哦，天哪！来给我水。那个六爷，你看一下，现在是再小，剩下两只了没有了？再小一点的。哦，这种小啦。你看哦，那个六爷。哦，只剩下两只哦，最后两只都叫千八，对吧？卖千四、千三，最后两个客人就把寡妇加胶原蛋白全部都现捞。几只到五只，几只到四只，几只卖千三、千二、一千，一千块你要吗？一千，在这里，来，不要紧张。六爷，那个一千块你要对不对？这一只比较小，猪价几千，几只唔免九百，台币吧，七百来。他这个留这一只七百块。六爷帮你留起来了，然后你要过来拿、啊。这个客人问超久的酒，刚好今天有。好来，超赞的鱼哈，来。六爷，你回复我一下。鱼嘛，足侪人在问啦，即马吼，鱼到尾鱼吼欠收啦，只有收着大概四成啊。来，一台斤四百块，这个挂头不挂尾溜，甘只外口凊彩开了五百。要吃鲫鱼的见到用，无骨无刺无胆固醇无防腐剂，啊、哦！这几分青菜卖五百。请问一下，你住在哪边？哎，我搬到外。买冷冻库了。这款的上方便，老人囡仔来家己吃，煮豆油、水用姜丝就可以。现捞的，现捞的，全部都是现捞的。就这。请问现在画面有清楚吗？送了送了送了，再一点好来。六爷好，小心开车。买多一点，买多一点，卖让你开一千的。人来吃，佫无吃到批发价，无差的走来吃。来，第四、六、七，七个客人，那我又带。五百。卖开一千，开九百，开八百。
老板讲要送你300，算500，拄仔好外口咧卖，卖500，听好，小辣椒绝对成本出清，400唔免，300好啦。即摆一台机外口就是500，300。300块，要吃的就剩这些没有了。我上一批来，老板，我告诉你，家里老二完全没有防腐剂。300块。你妈后面的吗？来，300。喜欢就来了，怕什么？来，老板。剩下两个客人而已。来，我要一个。这里问，这里问，这里问啊。最后来送给他吃掉了。没有，我没有。哎，外口一斤都500公呢，你落地嘿。我啊，我啊，等足久的啦，非常的久啦。我啊，来啦，买了做一捆来啦，到尾几件，啥物几件，我都好多买啦。来老板娘，我等一下买啦，一千五也卖车啦，还是你要卖几箱的？要卖吃几箱的？你打一千吗？哎呀，这个是一半的啦，这一半要吃来500。太过来我来500，先两杯先。啊，哎呦，我够头尾啊！500。500，搁分一半啦，安尼啊话。安尼较紧啦。这拢活跳跳的哈，这太搞笑话。好啦好啦，500来啦。好来500啊。来，买一半啦，讲一半啦，买无啦。好啦，你一半，我一半，好来，500的来，再来一个500的来。我们没有宅配哦，我们只有现场购买。彰化县西湖镇中西路478号。前面再一个。哦。来，我好，这样好。好，走，买500，吃500。我们没有单独留份的，我们只有留一大包或者是一大箱的，不好意思哦。哇跳跳呢，对，彰化县西湖镇都是六日哦，早上6点半至10点半。好吧，今天没有了。礼拜三在台中市盘子，六日在彰化县西湖镇。好嘞，从最后三个人给哈，要吃的动作快，全部都是活跳跳的虾子哈，小鸡叫定三个啦，来，我爸 ，OK。好了，最后一个。不好意思，我没有单独留一份的哦，我们只有留一大包或者是一大箱。老爸，机会难得了，好漂亮哦！啊，要做点数的，伊也过两家油，有没有？阿布说多少人数就有多少个赞，结果现在是219，帮我冲一波赞好吗？谢谢你们。其实做这人爱食这，也食袂完的尔。
来啊，最后最后两个两个熊分温的阿婆啊，哈，李亚公来。谢谢公公。李亚公，这个是小只的泰国虾。李亚公，你就泰国回来一盘，李亚公。来，最后一个来，李亚公。啊，对面。